泰国二王子好嚣张，敢用苏提达玉像当背景，根本不掩饰自己的野心。泰国二王子是实打实的野心家，对王位的渴望已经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。海外四子从小就被剥夺了殿下头衔，在纽约过着居无定所的生活，如今有可能翻身，自然要抓住机会。虽然表面上一派云淡风轻，二王子也表示自己不想卷入政治斗争中，但是现实却截然相反。刚刚回到纽约的时候，二王子还为自己放了一个长假，如今直接摊牌了，频频出席政治活动。在最新一期的公务视频中，二王子居然直接跟苏提达的玉像合影，让继母充当自己的背景板，不光毫无尊重之心，而且还跟苏提达隔空宣战，在镜头面前根本不掩饰自己的野心。无独有偶的一点是，之前二王子在纽约出席慈善公务，即使身份已经是平民，照样心安理得接受民众的匍匐跪拜。这么做的目的很明确，就是想给王室一个下马威。众所周知，玉瓦提达的身份是废妃，并且还被马哈扣上了不忠的帽子。不光兄弟四人在纽约抬不起头，遭受校园霸凌和恐吓，在纽约的姥姥家也遭了难。玉瓦提达带着四个孩子一走了之，父母却被泰王关押起来审问，甚至被污蔑盗窃王室珠宝。虽然最终罪名没有成立，也能看出马哈是个冷血无情的人，想要将二王妃一脉置之死地。因此二王子只是表面温顺，实则心里很痛恨泰王，为什么这么无情对待自己一家人。海外四子个个都很优秀，泰王不光不拿正眼看他们，还生怕王位被抢走，处处算计和诋毁。其实站在二王子的角度上，就很能理解他为什么这么做。一方面是想为母亲讨回公道，另一方面也想出人头地，让二王妃一脉再创辉煌。虽然心里怨恨的人是泰王，但是二王子却把怒火发泄在苏提达的头上。看来在二王子的内心深处，还是渴望跟泰王冰释前嫌，反倒是把苏提达看作是局外人。事实上，苏提达跟王子虽然是母子，但是却属于同龄人，可见马哈的私生活有多荒唐。年轻的时候风流倜傥，到处封妃和生孩子，到了晚年，马哈也应该尝尝苦果。不得不感慨二王子很爱出风头，之前在纽约出席公务的时候还用雨伞冒充滑盖，这样野心勃勃的举动明摆着就是告诉世人，这个王储自己当定。海外四子的童年的确令人同情，没有享受过太多父爱，还被马哈视为眼中钉和肉中刺。为了重返王室，海外四子一直试图跟父亲联系，但是大部分情况下都是石沉大海。如果不是怕公主突然病重，甚至没有苏醒的可能，海外四子根本没有机会归来。在马哈的心里，早已当这四个儿子不存在，这才是二王子最痛心的地方。二王子将苏提达视为仇敌，其实没有一点道理。苏提达虽然是王后，但是自己的孩子泰王照样也不承认，这一点上双方也算是同病相怜。只能说最是无情帝王家，马哈国王不到最后时刻肯定不会宣布继承人的人选。二王子现在又着急又生气，甚至根本不掩饰自己的愤怒，发誓要重返王室，为玉瓦提达恢复名誉和地位，这样的举动其实才符合人性。